主播认真，必须认真的吧？我打排位有在乱玩的吗？哎，膨胀了、啊，为了那个人头贪心。天才带出官方 LINE 小老鼠 MVP 6666，正规合法带出，价格公道，被锁包赔，或者点击资讯栏连接加入，各种游戏都有，欢迎介绍给朋友。天才带出，让你的游戏更好玩。早上好，一日之计在于晨呐、啊。哦，仙英雄尹世敏次元突破该处置了，各位。蓝银春雨该处置了，各位。圣诞仙女哦，沃马尔该处置了，各位。好了，打开排位了。哎，我怎么剩九颗星？林刀特嘞。很好，我没有打野。林多特嘞，赞助你一个便当，肉肠多一点，女生会更爱你。赞助你多一个便当，肉肠多一点，女生会更爱你。感谢建良哥150台币，我现在太胖了，我70、77的，再吃下又过肥了。感谢建良哥150台币，谢谢。林多特嘞，大叔赞助抽沃马尔一颗，投150，只用沃马尔。只用沃马尔，没问题。我们来个沃马尔吧，大叔，感谢30台币，对吧？一颗头150是吧？认真玩哦，沃马尔打野，主播认真，必须认真的吧？我打排位有在乱玩的吗？应该很少吧？抽一下沃马尔圣诞，真假？真的假？传说对决，哼，铸魔龙路多赚一下。好像也不是不行啊、哦，一等点个二技能好了。沃马尔，那么凶，敲死你，敲死你，来来来。敲死你！双杀，哇，300块！哦，450块！哎，生气了啦！队友生气了啦！雾马有一个好处就是超远，这都可以穿得过来。福星，嘿嘿，福星大叔，拉回来再敲，真的，夸克拉很准。北白，那我们清兵还是算快的啊、哦。这没办法去。OK， 我跑不掉了，太刚了！哇，我们这边膨胀了呀 ！Oh no！ 哎，膨胀了，为了那个人头贪心，膨胀了，膨胀了！哎呀，亏，先出白盾吧。这个也要看看，看他有没有点他，有，没啥问题，他应该是抓输啊。沃马尔吊打甲虫啊，无情双杀，哎，沃马尔这个墙都可以过，很爽。有，这还有兵是不是？我不知道会不会来。拉一些啊，靠上。哎呀，膨胀了，哭吧。中兵没法推，可惜。膨胀了，膨胀了，这边膨胀了。我想到对面还没出来，他们应该会去吃蓝啊，顾下兵、中兵什么的。结果全部先来围殴我。Q，
膨胀了，膨胀了，这心就一万吧，不可能啊！出，哦，一直改版出些奇怪角色，没人要玩，还好了，玩传说玩家其实还是很多了。我一抽中沃马尔圣诞，我不想玩了。那么麻烦。对面会打沃马尔，我开大的时候他们是拉开，正常人会硬刚哎，爱翠丝，到，哎呦，这林月算准，我知道，结果前面那几颗人头而已，后面就没了。这一把我可能会选择出双穿透。不是双穿透了，双模仿。对面的模仿有点多，然后反甲跟冲锋战甲我还在犹豫。反甲会弹生命的，冲锋战甲反甲，反甲给的数值其实比较好啊。冲锋战甲跟冲锋战甲加那个，那怎么说？冲锋战甲有加那个跑速啊。所以他可以叠加伤害什么，哎，很是抉择。扛伤来说，反甲好了，出反甲吧，都要出反甲。然后最后来个仙灵吧。而且我们这样生命很高啊，14000多，所以我们打出的趴伤其实很高，蛮高的。你看那个被动在那边跳，这样打一下打一下也是一万多，哎，一千多一千多哎，沃玛伤害这样一千多一千多哎，带个线吧，这样应该是要打中下。然后这把沃玛眼魔神凯下再吃到的话，哇，那个生命伤害不得了了。怎么看都吃凯，还摧毁吧。对面会来，甲虫会这样抓、哦，这我蛮讶异的，我蛮讶异甲虫会这样抓哎。我没有反解啊，所以对面打我们，等于说我们也打到他们，这一针加进去就结束了。人头来一个吧，可以。姐姐，阿南啊，假爸爸喂，阿伯喂，吃下午。我们被动明确吉利，不知道哎、欸，他应该不会开给你干嘛？我自己亲身玩下来是还可以了，爽啊！7颗人头啊，沃玛还有素材，舒服啊。第二名啊，在艾翠丝就不给赞了、啊，情趣化嘴炮，帅归帅，不给不给不给。
其实说实在，这版的沃马尔跟之前的那个沃马尔啊，相较起来，我觉得吧，之前沃马尔伤害会比较高一点。现在那个地图太大，加沃马尔资源，你要农经济的话，会战碰撞没有以前这么多，可能啊，在我看来。天才袋鼠小老鼠 MVP 6666，各种游戏，任何游戏都有，欢迎介绍给你们朋友，好东西啊，绝对好东西。嗯，资源虽然有点吃力，但是它有时候那个穿墙是还可以的，你懂吗？林多特嘞，还是得看你秀，还是得看你秀，嘿嘿。感谢大叔1500块台币，1050块，1050块，更正，这个是那个刚刚的人头斗内啊，一颗头150啊，沃马尔。但排位基本来说，我不太会出沃马尔了，不大强，真的不大强。简。